我们请姑姑来介绍一下泰国的当地朋友。Can you speak Chinese? Say 大家好，大家好 ，Captain， 大家好。各位早安，今天是我们泰国的曼谷第二天早上。大家如果想看饭店的介绍，可以再点一下右上角的资讯卡。那我们今天早上呢，就是要准备去我们的市场。想努力去啊？去哪里？去后面几？上一个地方。啊，我姐姐。姑姑，今天要去哪？你姐姐买今天要去龙华市集。Otoko。泰国朋友叫什么 ？Kate。那我们就市场见了。坐了大概半个小时的车，现在来到的是这个普陀口龙坡市集。这个是 CNN 票选前十大最干净的市场，而且也是最好逛的市场。其实它这里面有卖很多的干货。我比较想要来这里买那个芒果干。不过说真的，泰国这边的温度真的是蛮热的。不过他们那种热啊，是晒起来不会像台湾这种身体会黏黏的那种感觉。他们的热晒起来还是这种舒服的热啊，我是个人这样觉得。早上呢，两位姑姑呢已经先帮大家先去换钱。那我们这一次七天六夜呢，我们一家四口是换了42,000块的泰铢。然后呢，最重要的是一大早起来就有这个泰式奶茶可以喝。大家知道这一杯700cc 多少钱？在台湾一杯应该是65块至70块吧。你知道在泰国这一杯多少钱吗？这一杯只要30块泰铢，好便宜啊！我觉得它这个市场逛起来很舒服，而且它的走道很宽敞，然后非常的干净。它也有这个内用区，这个地方就是它的内用区。我进来的第一摊我就想买了，而且我刚刚有看到那个香蕉干一大包才100块，我超想买的。然后那姐就跟我说：“妹妹这边很多很多很多，你等一下，你等一下。”然后呢，我就想要掏钱。然后老板很佛心啊，他也让我们先试试一下芒果干，不错。他这边芒果干就是不是那种全部都是糖蜜很多的透明的那种，不是，它是很扎实的那种芒果干，而且你不觉得有酸味的？真好吃啊，这个烧肉。那脆皮烧肉跟那个台湾的一样，而且它比台湾的还酥。我想吃吃看这个，姐姐超爱这个的。这个叫什么东西？沙爹啊，这个市场有名。它要沾酱是不是？然后这个，哇，这个烧肉很可以耶。你看它这个油花跟台湾比起来，其实它这个油花真的算蛮多的。然后配上它的小黄瓜，我们买的觉得最好吃的香蕉干。刚刚一直给我们试，我们试到喜欢才买这一包。我觉得重点是试到大家自己喜欢吃的口味，我觉得比较重要。很好吃的，那个肉肉串，这跟刚刚那个肉肉串不一样，它这个是碳烤的，哎，它的肉咬起来不会太油，你们跟爸爸的味道很像。喜欢的话，我的颜色比较深。这个下面再买一袋，味道不一样。也有点酸酸，还有酱。我们请姑姑来介绍一下泰国的当地朋友。So can you speak Chinese? Say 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我觉得姐的朋友还是有点害羞了，不过我觉得他已经诚意十足，对着我们镜头说个大家好，用中文，厉害，赞。60块，这样不贵耶。60块，他说是Coca-Cola 就是椰子鸡肉啊。你知道刚刚我问泰国的朋友他吃那碗饭多少钱吗？那一盘？60块，好便宜哦！这就我们的卤肉饭套餐呢。然后他那碗汤60块，加起来才120块。然后我刚才就跟他讲说，在台湾这样子吃啊，100，可能要快200块，差不多。你那椰子是多少钱？他写50，但是应该不是，是不是200？他找230，应该算270的。但有贵吗？还好，没有贵吧？哎呀，便宜的，台湾一颗要190的。对啊，对啊，清淡的，香的。我想吃一口那个辣好吗？真的吗？
有点像是榨菜的，是木瓜丝啊。但是我觉得吃起来比较像榨菜，里面还带一点酸酸甜甜的酱，而且真的蛮辣的，吃起来蛮过瘾。可以吃辣的分享起来，好不好？我们跟着姐的泰国朋友去看一下，他要帮我买他刚刚吃的那个饭。它这里价位就是50块、60，然后最贵大概80，还有150、120，那个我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看不太出来。100多块可能是菜，然后我看到50、60应该是就是他刚刚点那个饭，里面有肉有菜。来了，各位，刚刚我们请这个泰国朋友帮我点这个饭，60块啊，各位，满满的猪肉哎。而且它这个米怎么跟我想象中那种泰国道地的米就不太一样，试试看，看起来就很好吃。因为我刚刚看到他在那边炒这个肉，然后沾一点他这个酱，这个不知道是像什么，然后里面放一点那个生辣椒。哇，我觉得有点咸嘞，可是它的猪肉整体吃起来是不会太软。那个蛋哦，跟台湾很像，虽然不是到非常粒粒分明。可是它也不会到非常的软烂，软硬刚好是一个适中的状态，不会太湿，也不会太干，也不会太硬。他们说这个叫阿软，好吃叫阿软。猪肉啊比较重咸一点，我觉得它可能比较适合放一点青菜。它就只刚刚只有放3-4片小黄瓜而已，不过我觉得蛮好吃的。整体来说配白饭也可以，甜蛋丝，甜蛋丝，很甜的甜。对，这个。我们说这个叫做甜蛋丝，是咸蛋黄做的。咦，我觉得它这个吃起来很难形容哎，这个味道。I know。我不知道怎么跟各位形容，反正它吃起来就是丝，然后绵密，然后甜甜的。我觉得是没有咸蛋黄的味道哎。有啦。有吗？因为它吃起来是甜的，它是长这样。那你喜欢榴莲吗？有没有觉得它口感很奇怪？我就说这个叫做蕉叶椰奶布丁。泰文叫。大口，哎，它很特别。你说它一体吗？它也没有一体哦，它是有点一体，然后变成固体，有点结块的那种感觉。可是这个要怎么吃啊？咸甜咸甜的，而且椰奶的味道。给各位看一下，它里面还有这个。里面那种感觉很像上面是一层奶酪。我们现在来去厕所，他们说来这里厕所要付5块钱才有办法上厕所。像这个地方，这就是他们的厕所。他们厕所前面都会有一位阿嬷吧，在收钱。那上一次就是5块钱一个人。哎，他们这里是上厕所都要钱，不管去哪里都没有。像这种市集都是，像周末市集。那如果像百货公司，百货怎么了？哦，哪个？三组，它怎么像百香果？你们是这白白的、啊、你说这个对啊哦，他们这里真的卖很多各式各样的那种果干，有没有？而且他这个市场真的好大，而且我觉得吃的东西非常的多。像刚刚我吃的那个猪肉的那个饭，他应该就只是像炒猪肉，然后加一碗饭，然后跟4片小黄瓜，60块。但是我觉得他的猪肉是很有诚意的，给的相当的多了，好不好？不过我觉得很奇怪的是，他们为什么这里吃东西不需要配菜？他们就是小黄瓜跟肉，然后跟白饭，这样就 OK 了吗？在台湾不就是要配个3菜吗？还是4菜，对吧？可是，在泰国好像不太一样。你在吃什么啊？榴莲啊，跟我应该，而且你看它的颜色哦，跟台湾的它比较浅黄一点点，台湾是比较偏橘黄一点。它的这个吃起来那个臭味啊，是比较属于清香味。你可以吃很多很多。那在台湾，如果我在吃榴莲的话，我会需要放在冷冻库。口感的话，它台湾是吃下去可以用吸的，因为很熟。那这边吃下去的话，它是比较 Q 的，然后它的那个臭味是比较清香臭味，所以它的果肉是比较扎实的。对，台湾的是比较浓郁感，软烂型。像你有没有吃过那个猪脚很软烂？可是大家那个记得哦，榴莲不能买进饭店里面吃哦，只能在市场这边吃完。为什么？因为它的味道太重了。所以榴莲是禁止到饭店里面的。他是谁？老板啊。
他是老板，对，饮料店老板，应该是，还是这里的老板，不知道，应该是饮料店老板，真的、哦，他很亲切，他招待服务赞，记得要来这里。You, I'm a YouTuber. Oh, YouTuber. YouTuber. Yeah. Yeah. Okay. Yeah. Nice. Okay. We recommend you a shop. Okay. 记得大家来要找这位老板，好不好？他的饮料店在这里，这一摊，好不好？介绍一下，这么大摊，好不好？这么大摊，可以吗？一定要来这一摊，好、哦，就是来这边吃吃喝喝了。那我觉得这个整体这个市场给人家感觉是很舒服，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逛，可以起来。妈妈，那你就有喜欢的吗？你就这边有喜欢的吗？你就有喜欢的、啊、那个香蕉干啊。香蕉干啊。对，它香蕉干做起来像饼干一样酥酥脆脆的。哎、欸，他说他们没有加糖，没有加盐哦。你知道我最喜欢什么吗？肉肉串。不错。肉肉串好吃。走吧，我们准备上车了。我们现在上车了哈。我们准备要来去这个 MIXT 商场，那我们今天这个 Otoko 市场，不过他们这边热那个试吃啊，是非常的热情啊。那我们今天这个 Otoko 这个农夫市场，我们泰国行的第一站，影片就到这边。那么喜欢我们的影片，就跟那个喜欢订阅加分享，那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